不是飞鸟。哈维蒂是一名出生在美国的黑人拳击手，在一次拳击比赛中，哈维蒂不小心将自己的对手杀死，因为这次的事件，他便失去了参加拳击比赛的机会。哈维蒂也因此对拳坛感到愤怒和失望。直到94的前夕，半隐退状态的哈维蒂收到了 KOF 的邀请函。虽然他并不清楚自己为什么被邀请，但是哈维蒂猜测这次的邀请是对他实力的认可。于是，当好友洛奇·古洛巴到哈维蒂家拜访他的时候，哈维蒂便邀请了作为全美空手道冠军的洛奇一起参加 KOF。不过很显然，如果要参加大赛，还需要第三名成员。正在这时，哈维蒂与洛奇对电视屏幕中正在比赛的明星橄榄球选手布莱恩·巴特勒产生了兴趣。经过一番曲折，这支全部由运动员组成的美国体育队便诞生了。在94体育队的通关结局中，布莱恩打算要回归橄榄球的赛场，继续当他的明星运动员。随后，洛奇表示自己要成为街头格斗的高手。而哈维蒂则意识到自己只有在战斗中才能生存，所以哈维蒂决定与洛奇一起投身于街头格斗中。最后在分离的时候，布莱恩对两人说道："当你们准备大干一场的时候，别忘了叫上我。"哈维蒂与洛奇则笑着说："没问题，再见。"然而94过后，美国体育队的这三人就未在正传作品中再次作为可选人物登场出现。包括95赛前在预选中被八神所在的天敌队打败，无缘参加 KOF。到了97中，邀请函又被新面孔队夺走，这也导致了作为种子队的美国体育队再次失去了参赛的资格。而可怜的哈维蒂只能在场景中作为彩蛋客串。95中，哈维蒂与藤堂龙白、鸭王 Dark King 这三个家伙会一起出现在女性格斗家队的场景中，在拳皇97中国的场景中，三人也会进行客串，直到无剧情的酒吧中，哈维蒂终于告别了龙白与 Dark King，自己跑过去参赛。所以在酒吧的场景中，你也只能看到 Dark King 和龙白这两个人。而哈维蒂这次的队友同样是以前的老搭档洛奇和布莱恩。在酒吧的人物访谈中，当美国体育队三人分别被问到最想和谁组队时，三人都回答更希望和自己的老搭档组队。可见这三个家伙的关系相处的都非常融洽。哈维蒂的外貌是一名高大壮硕的硬汉，他的身高为2米08，体重为113公斤。在设计制作哈维蒂的时候，因为当时的格斗游戏已经有了很多拳击手的角色，所以设计师想把哈维蒂设计成一名前所未有的拳击手。于是设计师给哈维蒂配上了张扬的墨西哥发型、性感的小胡子，以及一身性感结实的肌肉。本来设计初期并没有打算把它设计得这么高大，然而在设计到一定程度时，哈维蒂和其他角色相比还是非常的魁梧。然而因为制作进度的原因，哈维蒂在游戏中还是保持了设计时的样子。在哈维蒂的胜利姿势中，能看到他的背上还刻着美国国鸟白头海雕的纹身。在游戏中，哈维蒂以拳击为格斗流派，他的四个剑位全部是拳，没有任何的踢技，攻击方式也很有限。且只有近战才能发挥他的优势。然而，在游戏中，哈维蒂的连招却以华丽而闻名。不过，作为一个拳击手，他个人资料中表明自己最擅长的运动却是摔跤。而哈维蒂这个名字后面加感叹号的原因，是因为在美国有名同名的饶舌歌手哈维蒂，如果用一样的名字，就会带来不必要的麻烦，所以哈维蒂就变成了名字中自带感叹号的男人。此外，哈维蒂的生日为3月25号。恰巧与霸神生日一样，喜欢喝的每日古泰则是一种牛奶饮料。在酒吧过后，美国体育队就再次在正传作品中失去了出场的机会，而哈维蒂等人也只能在背景中继续来跑龙套了。直到拳皇2000，在官方插画的赛前故事中，罗蒙与我们的哈维蒂之间展开了一场较量，旁边你还能看到加油助威的布莱恩和洛奇。不过，在 PS2 的拳皇2000中，在 Party 模式下连续击败14人，便可解锁追加的哈维蒂作为东丈的隐藏援助出现。召唤后，他会打出超必杀技。另外，在乱斗游戏 SVC 中，哈维蒂与洛奇也会客串出现在暴走八神庵的结局中。两人在逛街聊天的时候，碰巧遇到了暴走的八神庵，于是这两个倒霉蛋又被八神撵得团团转。而到了拳皇命运中，可怜的美国体育队三人组又沦为了吉斯黑鲸实验的牺牲品。
看来美国体育队真的是 KOF 中最悲剧的队伍了。经过这次的黑鲸实验，哈维蒂在短时间内获取了大蛇之力而狂化。此后哈维蒂在擂台上与主角草剃鲸进行了一场非常精彩的战斗，不过最终作为配角的哈维蒂还是被鲸的超必杀大蛇技所击败。大した力だ。もう一丁来い。おっと、コーナーポスト殴ってどうすんだよ。あめんだよ。おりゃ。Yeah.